番茄用我的右手抓的稀巴烂就能解锁一道美食，你肯定不信。不信你就往下看。首先，21斤的牛腩冷水下锅，放葱姜料酒，给它简单的焯一下水，这样更便于改刀。我们按照自己嘴巴的大小给它切成块，然后下锅放2片姜，煸炒一下，吃起来才会更香。我每天用心教做菜，小红心帮我点一个吧，非常感谢。炒到像我这样外表焦黄，把西红柿倒进去一起煸炒，让牛肉充分吸收番茄的味道。调味就更加简单了，只要1包这种熬制好的番茄牛腩酱汁就可以了。有条件的记得一定要加开水，这才是牛肉软烂不柴的关键。炖煮40分钟以后，把土豆倒进去，继续炖20分钟，然后开大火收浓汤汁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出来的番茄牛腩味道鲜美，入口即化，喜欢就赶紧去试试吧。